做得更好，过得更好。亲爱的乡亲朋友，大家好，我是婉婉哦，欢迎你收看《台南向前行》。台南向前行这个节目是由咱台南市政府制作，最主要目的是要让咱的乡亲朋友大家对着咱台南市政府各局处的业务做一个了解，同时嘛要来跟咱的乡亲朋友来报告咱台南市政府上新的资讯甲活动，欢迎收看。今天咱要介绍的是观光旅游局，要讲的主题是友善计程车。这一开始，咱先来看一个影片，听看市长要跟咱讲什么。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来到我们这个计程车司机的这个英语环境认证的一个结训典礼。那事实上不仅是英语，其实台南市是一个国际化的城市，所以尤其日本、韩国观光客也蛮多的。所以说英语、日语、韩语在台南统统受到欢迎。那虽然现在在疫情期间，我们因为这个航线终止的关系，航线暂时停止的关系，所以说外国的观光客几乎没有。但是我觉得其实在这个时候要让我们的驾驶朋友或者让我们的业者能够充实自己的职能在语言上或者在其他的这个服务态度上能够多做一些这个新的经验、新的知识的交流的话，那将来等到疫情过去了，我们很快就能够接得上手。那这样子的话，对于我们的这个服务品质一定大幅提升，对于客人的满意度也会提高。所以不仅是英语其他的国家的语言，下一个班级我们也会开其他国家语言的认证。那希望说在这部分能够让我们这个旅客也觉得方便便利，那驾驶朋友们也能够觉得很方便，增加一项这个专业的技能跟武器，能够让他们更得心应手。因为这武汉肺炎新冠型病毒咧重创咱的这观光旅游业啦但是人讲一句话就是这危机就是转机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那么咱台南市政府有特别因应咱这个肺炎这个情形要赶快呢伫咱的这个疫情呢已经准备好像结束的这个时间呢咱当来因应把咱的这个观光业呢赶快给它复苏啦所以呢咱伫这个当中呢来加强咱计程车司机因的语言能力咱知影这观光客来到咱台南或者是讲观光客来到咱台湾这计程车司机可能是因第一个接触的咱台湾人还是咱台南人。那么计程车司机因的印象对着咱台湾或者是讲对着咱台南拢有真重要的一个形象啦所以计程车司机嘛会当扮演这国民外交的一个重责大任那么他都咱讲到讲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危机就是转机。虽然这个疫情这么严重但是呢，让大家安尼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其实呢就是咱进修的这个好时间啦那么咱市政府呢为着要来帮助咱这计程车司机加强因的能力，那么在这当中呢，加强因的语言能力，就是咱的英语、日语、韩语因为咱透过这届这个疫情，其实咱台湾在这个世界的这个能见度好像又变得更大更广有足侪观光客，因为咱疫情了解来熟悉到咱台湾，那么呢有可能在疫情了后会想要来咱台湾佚佗，所以咱台湾这个观光的这个计程车司机呢，会当扮演因来到咱台湾上好的一个亲切的这个大使那么如果因若会当讲到因的语言是不是互因感觉更加愈亲切那么在这当中当然咱市政府在这个所在呢，因投入很多的这个心力咱今天邀请观光旅游局局长郭正惠局长来甲咱乡亲朋友来报告咱这个内容。局长你好，袁姐好，咱电视机头前咱的个乡亲朋友大家好。是，那么咱头拄有讲到嘛加强咱这个计程车司机的这个语言能力会当帮咱做好这国民外交，因为这观光客来到咱台湾或者是讲来到咱台南有可能接触第一个就是咱的这个计程车司机所以这计程车司机互因的印象最重要那么咱这届这个就是讲这个活动就是讲咱的这个加强咱这计程车司机语言能力的这个内容，是不是甲咱的乡亲朋友来做一个报告？是，咱是安尼
咱想看卖啊，咱若去国外吼咧佚佗的时阵，咱第一个一定会接受的是啥？就是交通工具嘛。啊，咱这交通工具吼有真侪选择啦。啊，上方便呢，就是点对点，就是咱的这客停车司机啦。啊，咱这小黄这大哥大姐哦，我感觉上要紧的就是哦，因哦一直咧甲我讲哦，讲啊，咱台南哦，那个日本人哦来遮尔啊济，啊韩国人来袂少吼，啊，还有这迄阿杜啊吼讲英文的哦，啊，大家若看因坐车吼，我就紧张啊要嗨去啦，啊，就足想要会当家好啊服务吼，问题是语言袂通啦，啊，所以阮就听着伊的心声哦，阮就来和交通局来做伙来合作哦，来甲即个英语、日语、韩语的部分来做一个加强啦，啊，希望讲哦，咱来甲伊训练，互伊会当哦。接到这人客的时阵哦，第一，伊袂惊吓，吼，伊袂惊吓。第二，伊嘛会当像头到圆圆姐讲的吼，伊会当来做咱这个上好的观光大使，来当来甲咱斗介绍。啊，第三咧，伊若有一个工具伫遐吼，其实吼对伊来讲吼，伊嘛搁加一个会当趁钱的方法。啊，所以我感觉讲哦，咱会当来甲这个计划来杀好行吼，其实对咱的这个小黄的这个大哥大姐吼，是真大的这个帮助啦。啊，较会有伫咧这个3月、4月开始吼，阮来做这个计划，啊5月开始启动啦。啊嘛，真感谢吼，咱这迄落咱计程车司机这个斗相共吼，大家拢真踊跃啦。平常时吼，大家拢无用咧拍拼吼。讲实在话，要互因咱咧点点啊来上一下课的嘛，真不容易啦。啊，咱常常讲吼，就像头壳讲的，危机就是转机啦。反倒等下咱有即届吼，咱即个疫情吼，互大家吼，可能即个头路的部分哦，虽然讲哦，停顿下来，小可无法度像过去安尼吼较顺利哦。啊，毋过咱至少用这个时间，咱静落来，咱来学习。啊，学习吼，人讲升 V 就反弹嘛。真侪人讲吼，我来接这个观光局吼，拢咧抗议啦。我讲嘿，我一直在对抗疫情哦。他们讲吼，说实在话，谷底马上就要翻身啦。啊，我嘛感觉是永远都是最好的安排啦。啊，所以我嘛感觉讲，这届会当来甲咱这计程车司机朋友们吼，啊，会当来办这个英日。韩语的这个训练吼，是真好的一个代志。啊，市长吼，伊嘛希望讲吼，嘛会当透过这个训练吼，会当搁较加强吼，咱遮的司机大哥、小姐们哦，伊会当学着较济，学习较济，会当家己斗相共，大家拢是会当来做这个观光的推手。因为咱讲吼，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然后虽然讲咱计程车司机以前可能吼。这个语言就是咱的台语、国语啦吼，啊，可能是咱遮本土的一寡语言啦吼，啊，对着吼，比如讲英语啦、日语啦、韩语吼，有一点陌生，但是这语言就是安尼啦吼，咱时常用，吼，常常讲久了吼，就变成很自然了哈。我等下想去日本好啊，因为我们去日本有时候我们不会讲日语，有时候就会用英语去沟通哦。但是发现日本人他们也很厉害哦，他们现在都用那个。比如讲中国人啊，哈，而且讲咱台湾留学生，去跟我们讲讲国语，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去开口跟他讲英语，因为反而他跟你说中文，你又吓一跳啊，这样无形中就很这个亲切感哈。那么咱台湾嘛，想想啊，你讲计程车司机如果他都会讲。一些英文，或是一些日语，或是一些韩语啊，在讲英语的来，或者讲日语的人，或者是讲他会说韩语的，因为咱靠近韩国很近啊，好像周遭这些国家他们常常来我们台湾，啊，伊哪一样该讲几句啊，这个日语啊，韩语，那么无形中建立那种亲密感我常常伊本来要坐你这概念。这计程车一看他坐你去做，你也干嘛讲？你好像还会沟通他会依赖你不然他整天呢，伊都保你这台计程车四界台南四界去那么你无形中你就是增加你的这些收入嘛。那么他对咱讲的是友善计程车我知影讲，咱台南市也有这种友善的这个服务啦对国际，那么是不是嘛？请咱局长甲咱的乡亲朋友来做一个报告。咱遮嘛先甲大家报告市长就任以来伊伫大力咧杀观光，伊感觉讲观光若是逐个人会当来遮住愈久，当然嘛会食愈济，嘛会用愈济，买愈济，所以我们黄伟哲市长伊一个最重要政策就是讲，希望会当把这个观光佮甲大力来甲杀，所以咱他有遮真正的这个计划，伊嘛是真支持咱的
去年吼有创了一个佳绩，咱去年的规个国际这个观光游客吼，拢总有65万的人次啦，哦，65万人来到台南。啊，另外就是吼，这内面呢上济一个就是咱的日本人，有22万1000人哦，来到咱台南做佚佗啦吼。啊，这拢是吼过去吼，咱伫合市合并了吼。毋捌有诶一个好诶成绩啦，佮共前当比吼，咱诶前当较17万人日本人尔，今年啊旧年哦来到这22万人1000啦，啊所以成长真济，啊咱整体诶即个国际观光客嘛成长足济，啊这为虾米会遮尔大诶即个进步咧？就是咱诶即个友善诶环境，国际友善诶环境啦。比如讲，咱真济路线吼，咱拢有得到这个米其林诶认证啦，啊咱嘛有开辟真济吼专属国际旅客吼，伊会当来用诶一寡像迄个 APP，咱即马即个 APP 嘛做真济工课哦。比如讲吼，那你好台南呐，大家可能毋知影哦，你有时间吼会当来甲下载，内面除了讲有中文以外，有英文、日文。韩国话，这内面加7倍啦吼，啊，另外还有啥？我们还有米其林的导览，我们用语言哦，像英语的导览，咱这拢是吼，咱互国际观光客吼来做一个免费的这个使用。啊，上重要的是讲吼，咱要互伊来到遮有一个上界完美的一个体验啦。来到遮，咱的台南人的热情，啊，佮搭配上我们这些好吃好玩的景点哦，其实哦。全部拢是加分，啊，另外还有咱的人会黏人嘛，是，我说土地最黏人的就是那个人的人情啦，所以头个像马安姐讲的吼，咱的遮个计程司机真正无定到，伊就是包你的车哦，因为伊感觉你会通嘛，对，吼默契跟配合了。他少下一个吼，那别想讲，他就伊就紧张啊，所以真济，咱的像咱的后壁的人士吼，啊，还有咱东南亚这旅客吼，啊，还有咱这日本、韩国的人来咱台南佚佗哦，真正因定定嘛拢会指定共一个计程车司机，那再习惯啦，对，伊就会甲指定，而且有信任感。对，啊，这其实伫咧外国观光客吼，真定看到，就像咱台湾人，对，咱去到国外佚佗，有人先了感觉这个饮料袂歹，我后摆搁要用，我就甲留伊的联络方式，我要出国进前，我就来和伊联络啊。哦，啊，这就是一个真要紧的代志。因为毕竟哦，你伫个外口啦哈，就是说人生地不熟哈啊，熟悉一个哈，谈得来的人，我们会比较有安全感啦哈。那么哈，就是讲这像这计程车啊，咱哈帮助吼英日语啊、韩语啊，拢会当通哈，这嘛是一种转型啊哈。那么对着这计程车司机的转型哈，咱市政府家我知影讲吼做用心啦哈，是不是嘛？甲咱的乡亲朋友哈来报告一下哈，咱安那帮助因吼来转型。阮主要就是讲吼，伫咧中央政府有即个人才培训的计划，对咱的运输业吼，按特别针对的即个计程车司机的部分哦，我们特别还安排了这个日语、韩语跟英语的这个课程啦。算讲吼，它无缝接轨，伊唔免为着讲要取得这个认证，伊搁还另外来上课，唔免，伊就直接伫这个人才培训的计划内面，我就甲放伫内面，啊，你来上课内面就有咱日语、英语、韩语的这个。训练的这个培训的课程哦，啊，另外哦，你若会当通过阮的这个认证，啊，阮就发互你一个标章啊，啊，你的车的顶管哦，就会打一个吼，像咱后壁有写这个韩语友善，吼，啊，咱再有一个日语友善，啊，有咱的英语友善哦，像这你就真明显哦，你会当来看到，啊，对咱日本人，对咱讲英文的这个国家，啊是咱讲韩语的这个国家哦，其实你看到嘛，伊嘛感觉会较大心啦，对，哦。那么吼，咱除了讲今嘛有这个课程，然后以前敢有类似这种的课程在甲咱的计程车司机帮忙。过去吼嘛有这个起心动念啦，啊，毋过吼，定定就是拄着讲咱的司机大哥朋友们哦，因吼也是咱这小姐们哦，因无用啦，所以上课的效果，有当时啊吼无遐踊跃啦，啊，所以咱这届我头壳都讲啊。有时候危机反而是转机哦，因为大家都婆婆啊，都差不多无代志做，规气来读册。是，咱就来读册来做功课。哎呀，结果吼反应非常的热烈，咱还没开，咱消息一放出去吼，打开班吼，咱报名就满。啊，即马吼就是讲吼，不要紧，咱搁开放一个啥咧？咱未来嘛咧规划讲吼，你若会当吼有一寡自修甲线上的课程哦，你有上，啊，你来甲阮做一个来上，我甲你认证一下。哦，若有通过，阮嘛是共款的发互你这个标章啊，因为阮嘛是认为讲吼，未来愈来愈好，啊，咱的遮的司机朋友哦，愈来愈无用，啊，可能嘛无才调，会当定伫遐上课，不要紧，阮
发展一寡较无相的方法咯。啊，这嘛是咱黄市长的一寡创举啦。伊嘛希望讲哦，咱要做服务，就要做好完全的。就是配合因的迄个作息啦，啊，有因的时空背景啦，哈，有的人可能无法度来上课，但是可能用这种网络啦，或是用其他的方式也嘛也当学习啊，只要有心学习啦，其实呢，到处都可以学习啦，到处都是教师啦。对，啊，阮市政府吼，伫咧市长嘛有讲吼，咱的重点哦，就是来帮助咱的市民朋友啦。啊，所以市民朋友安怎做对伊来讲上好，咱就来想办法来甲辅导啦。这是一个上要紧的代志。是，那么独家公计程车司机啦，哈，当然啦，咱整个哈观光的产业哈，它只是一个点嘛，哈，啊，有包括哈像饭店呐，哈，啊是讲哈这个民宿的这个业者啊、旅行业啊，这东西哈，整个观光的产业。那么独家公咱给人家说给互因这种的这个机会去进修以外，那其他的这些产业应该有进修的机会。有，咱伫这届吼人才培训计划内面吼，咱配合中央吼做伙来做工课，啊，所以像咱的旅行社、同业工会，还是讲咱的这旅馆，啊，个咱的民宿业者，啊，到咱的观光领队导游协会哦，其实家吼，阮拢有来做相对应的一寡配套的措施，希望能够增加他们的这个国际旅客对应的一个技术跟技能哦，啊，另外就是讲哦，咱的这个餐厅的部分，阮阁有来做这个国际化的菜单哦。即摆咱是发展5种，咱的英文啊，咱的日文，吼啊，咱的越南话，因为即摆咱的直航的班机嘛飞了袂歹嘛，而且新住民也很多，他们的亲戚啊或朋友会来。是，啊，阁有咱的这个泰国语，哦，咱的泰国其实吼。这几冬哦，咱有发现讲哦，迄泰国人的旅游的习惯哦，愈来愈进步。啊，因一冬哦，可能大家唔知影，1000万人咧出国咧佚佗的。啊，因真熟悉哦，泰国人的习惯就是讲哦，今仔日趁偌济吼，啊明仔载吼，甲开是不要紧的。啊，所以我嘛希望讲哦，下当吼泰国人哦，下当开咱咧台南啦。啊，所以阮设计吼，拢种是5种国家的这个语言啦。希望讲哦，下当吼所有来甲咱台南的这朋友吼，你要去食饭，哦，你免烦恼，啊，你看到菜单吼，打中文尔，啊，惊遐无，阮即马吼有5种的语言会当来对应，啊，拢互咱遮的餐厅的业者吼，家己来申请。伊看伊讲，伊感觉讲我的人客较侪是对一种，还是你5种拢要申请，啊，你着传便便伫遐，你嘛免烦恼讲啊，今仔日一个日本本仔来吼，日本人来，淡仔看半部看无，啊，拢中文，虽然讲有业务，吼，啊是讲迄个咱的即个韩国人来，啊，咱因的字吼，和咱的字完全无共啊！即摆咱拢甲传便便传伫遐，就是希望讲哦，会当互咱的乡亲朋友吼，咱咧做这个餐厅吼，咱遮的做食的朋友吼，会当得到这个倒三工甲帮助啊。是，人讲吼超前部署，超前部署。近前因为疫情，大家开始说哇，很多哈都是配合这个疫情要开始的时候去做一些超前部署。那么今嘛哈，所谓超前部署，好像哈我们这个疫情已经慢慢哈，乐观了哈，慢慢在解封，我们好像要超前部署在解封之后了哈。那么咱哈观光局旅游局对的这超前部署这个步骤哈，有些什么样的内容，行不行嘛？跟咱的乡亲朋友来分享一下。是，就像咱即马开始咧做的吼，就是6到8月，我有一个100万好礼3重送哦，要找到那个来到台南的贵人哦，咱来旅游的贵人吼。啊，另外就是讲吼，咱本来就有咧做的户外婚礼以外吼，啊，搁有咱一寡吼国际化的一些彩线，其实咱伫咧5月27号，就是伫咧顶礼拜，咱就一定办的第一团哦，那是咱全国首发啦。啊，咱针对的目的对象以上，咱是针对日本人客哦，因为咱日本人客是咱台南的贵人哦，因为因来足济啦。对。啊，另外就是讲咱的国旅的这朋友哦，我嘛去整合这个观光工厂，哦，啊，搁有咱的这个交通的部分哦，我们去整合了交通局的咱的巴士，哦，咱的台南公车，啊，搁有咱的台铁，这刷落来陆陆续续哦，你会看到阮真济哦，阮的这个整合的动作啦。啊，当然袂。一定袂减的，就是咱的古迹的部分，啊，跟咱的博物馆，吼，阮今年吼，嘛甲大家报告一个好消息哦，伫台湾哦，可能哦，台南哦，应该是台湾后行的部分哦，咱应该是路线吼，是上多的啦。咱今年佮争取到第3条吼，就是伫咧一个山博线，吼，就是伫咧咱的大内，哦，咱的南瀛天文馆，吼，啊来到咱这个左镇哦化石园区，啊，佮来到咱的这个。迄个山上区的这个咱的这个
花园水稻博物馆哦，希望讲哦，咱伫咧海边一定有99，咱的市区咱有88，来到咱的山边，咱阁有一个山博线哦，这无定是。无定是伊就希望会当服务咱的国内的旅客，咱的市民朋友，你平常时买当坐游啊，咱阁服务到咱这个国际的旅客，两边拢做到，所以咱超前部署一直在走。是，那么这个疫情啊一个阶段一个阶段啊到现在目前为止，咱看是较乐观啦好像这个疫情如果没有变化的话，应该在我们台湾会终止了因为毕竟本土已经几乎都没有嘛如果有这个境外的，就是零星那个有时候比较不好控制那么对的那这疫情几个阶段到了现在这个阶段当然中央咧话讲防疫新生活就是讲我们又另外进入了另外一个阶段那么咱民众要安怎来配合咱的这个防疫新生活，而且就是讲在这个旅游当中我们呢有一个健康的旅游，那么这部分是不是嘛？跟咱的乡亲朋友来说明一下。多谢其实我感觉最近迄个回温的感受真有啦。为什么要咧讲？咱伫咧4月20黄伟哲市长也是率全国之先，咱就开始办这安心上工的这个措施主要就是要来到三港，咱遮受到减薪减班影响的遮的朋友，内面呢，咱光旅游局的一个重点就是希望会当服务到咱遮的导游领队的人才啦。最近我有发现讲因拢甲我消息，然后讲为虾米？因为我歹势，旅行社叫我倒去上班啦。你讲要倒去上班代表啥？咱一定慢慢咧回温咱有做啥物工课咧？就像头我讲到咱防疫新生活，其实咱要安心佚佗嘛是爱做到这个防疫的这个措施啦。所以咱伫咧3月份的时阵咱就有办这个安心的这个餐厅的这个活动啦。一直到6月底，你若有来咱的安心餐厅来食饭，咱阁有这个500块，满500块，你就会当来抽奖的这个活动这安心餐厅爱做到啥咧？伊就是爱配合。咱所有比如讲，咱的服务人员伊爱看手喙暗搁有咧爱先入去爱先量额温消毒咱的消毒。你若无爱去喷这酒精，不要紧，去洗手、湿洗手，湿洗手搁比喷酒精效果愈较好。搁有咧，这是自主管理的部分另外就是讲咱搁希望讲伊的这个餐点的部分咱还有一个养生安心的这个概念。所以我的餐点嘛是用当令。上着时的同时再搭配这个养生的这个概念希望就是讲咱的朋友来到咱台南这安心旅游啦。阮刷落来，佫会随便来做的工作是啥？这个安心的这个旅馆的这个旅宿业的这个措施啦，大家来到这个餐厅，还是来到这个饭店，还是来到这个民宿，伊看到就知影讲哇这个所在无问题，咱大家拢有该要求讲这个防疫部分，伊要做自我管理，以外伊嘛会该做这个体温量测，甲这个防疫的新生活的这个相对应的措施。阮拢会不定期来甲这个业者来做一个抽查，希望讲大家拢会当来互相配合。其实防疫的成功上重要的就是咱全国上下，包含讲咱台南市的市民，甲咱的政府的部分咱一寡措施甲作为大家会当互相来配合。有当时真艰苦，像我最近拢常常咧地事的时候，我会讲挂喙蓝咧讲话足艰苦的。我拢讲上后就讲，咱一定1.5公尺，我才会当小可甲喙蓝摕落来，互我喘一下气的，无一直讲话真辛苦。像我今仔含暖暖姐，阮就有示范阮这1.5公尺手举起来绝对无问题。所以嘛甲观众朋友大家斗齐醒就是讲，伫咧户外部分，咱就是1公尺的距离，伫咧室内部分就是1.5公尺。若真正无摘掉，咱就甲喙蓝歹势先挂起来。虽然这个疫情已经结束。快要结束了，希望它结束了你看我已经拢感觉已经结束了那么就是讲，但是我们一些这个健康的概念卫生的概念或者是说阮伫疫情的这当中所建立的一种防身的这个
方法哈，还是要放在我们的心里面，随时哈，我们还是用这些健康的概念、卫生啊，一挂概念哦。那么呢，这不仅是讲在疫情的当中哈，我们平常时也可以使用。你要看哈，咱这个疫情发生了哦，疫情哈，我们在全世界哈，当然咱是一个模范生，但是连着我们的这个登革热好像也减少，流感也减少，一些传染病啊，什么有一种喉咙啊，肠病毒啊，对，我一直讲不出来。那个肠病毒也减少，是因为我们有常洗手嘛，还有我们接触国外的机会少嘛，所以呢，好像传染病就变少了。所以以后到了明年，虽然可能没疫情，没这武汉肺炎，没新冠型病毒，但是如果我们把这个习惯养成了之后，你要看以后都对传染病也都会减少。那么咱怎样？局长到任从2月份到现在嘛，也有几个月的时间了当然没有机会让局长谈一下这个雄心大志啊今天呢，透过今天的这个机会，是不是跟咱的乡亲朋友来谈一谈当然呢，市长邀请选中的一定是好的人才嘛是不是？跟咱分享一下你的这个想法、一些观念。是。马当家借这个机会来给大家报告啊！我一直的一个观点就是讲旅游观光旅游，它提供的是一个全方位的一个体验也就是讲咱的朋友，咱的这乡亲朋友也是咱的这外县市的乡亲朋友来到台南佚佗伊爱看到的、食到的，也是住到的，拢爱是一个完美的一个感受啦，因为伊会给咱倒这口碑嘛，所以我一直希望讲我们可以创造一个让大家来到这里，他有一个最完美的一个体验。刷的咧，我希望讲大家来台南不是只有来吃小吃，不是只有来住1晚，他可以把它住2晚、3晚，台南做最好佚佗的所在。咱过去其实咱拢一直咧讲的，就是讲。大部分咧讲的，就是讲本地咱的蛋黄区，像讲咱的古迹啦，咱的这文化设施啦，其实咱对山边去，对海边啊去，遐嘛真侪物产，真侪好的风景，拢期待会当来到行搭，会当来看佚佗。我嘛期待讲我到了后咱这个水域游憩的部分咱嘛会当招较侪朋友来台南佚佗。台南有全台湾上济一个这个皮塘海岸线也很漂亮像我拜六的时阵咱这个黄金海岸遐有一个黄金船屋20几档无法度开幕终于在那个黄市长的任内咱会当甲试营运希望伫咧年底会当顺利开幕咱嘛希望讲迄个上水的海岸线会当互大家来看再来就是讲咱的这个整体的这个观光环境的营造嘛是我一个足重要的一个我一个施政的一个方向啦。我希望讲咱的施政咱的这个观光的旅游可以有把它廊带化，让它的识别系统可以更清楚这是一个我想要做的工作其实想要做的工作足多啦我简单点在甲大家做一个报告。是，以后有机会，咱搁请局长来跟咱分享那么嘛，希望讲咱伫咱市长黄伟哲的带动搁有咱局长的这个协助之下，让咱台南的这个观光产业更发达今天很感谢我们局长来，我发明一个遥控器握手，是握手，隔空握手，隔空遥控右手。感谢感谢我们局长，也感谢咱乡亲朋友的收看，谢谢，谢谢。